就是因为昨天呢，总统马英九就说要经济部来研究一下，请大家共体时间哦，看这个国营事业的年终奖金是不是可以暂时不领呢？但没想到，直到了今天，这个经济部长尹启明才出面说，其实呢，国营事业的年终就是所谓上一年度的盈余早就发放出去了，严格来说也不算是年终奖金了，而且发放出去也难以追回了。结果呢，立委李庆华就很生气，认为说是不是这个尹启明误导了马总统，让马总统现在变得好像很状况外。不知情哦，那么李庆华很生气，要尹启明道歉。报告已经进到了他们领举人的荷包了，对不对？已经发了嘛，对不对？已经发完。对，好，那真是，是不是开了国人一个大玩笑？前一天，总统马英九要国营事业共体时间，年终奖金是不是暂不领？但其实国营单位年终早就发了，总统却不知道。我的老天呐、啊，你早就发掉了，通通都发完了。该领的人都领完了，只是说你名字搞成一个年终奖金，让社会误以为跟一般的公司行号公务员一样，是到旧历年前才领取。那你们有没有跟马总统讲说，已经报告总统，对不起，已经都发了。我会跟他报告整个情况。你有没有跟他讲已经发了？这个部分的话，因为其实没有问那么细哈。国营事业年终奖金早就发出去，也无法源依据可追讨，共你时间原来不成立。你要不要为这个事情稍微道个歉啊？整个媒体被误导，国人被误导，立委被误导，马总统被误导。我并没有去误导任何人哈。那总统说跟你谈过，基本上怎么叫还暂时不领了？因为已经领了嘛。因为以总统的高度，他只要知道一个原则性，哈，一个架构性的东西就可以。马总统一句话，让经济部长尹启明被盯得满头包。虽然国营事业年底发的年终是上一年度的盈余，不过看来部会和总统的沟通恐怕还得再加强。专题新闻黄明君，吴婷台北报道。